老公喝多了，朋友打电话让我来接他。那行，那我来了，你先回去吧。行，那嫂子，我先走了啊。啊，你慢点啊，注意安全。哪儿？你谁呀？我是你媳妇儿呗。我来喝。你说你也不能喝，天天喝这老些，胃跟身体不要了。你媳妇儿。我在呢，没走。媳妇儿，走啊。我在呢，你喝这么多，难不难受啊？媳妇儿，你说我这特别没用啊。不管这么多工作，你哪儿不行？要啥没啥的。你说咱俩领证这么长时间了，连山上婚礼也没给过，你嫁给我委屈吗？不委屈，委屈啥呀？媳妇儿，我怕了。怕啥呀？我怕有一天你会离开我，你怕我给不了你想要的我，你怕我现在一个不行，你让你在买房面前抬不起头。你是我老公，我怎么可能离开你呢？他们都说我有一个能吃五个好媳妇，跟我癞蛤蟆也是开玩笑，根本配不上。咱别在乎别人的想法，咱们呢就过好咱们两个的小生活。我陪你努力，然后慢慢的让他们看看。跟我一起一份受苦吧，以后会好的，我相信你。走，回家。你下次少吃点，真要命的！这什么都跟我抢啊！知道了。你下回要再喝多，我真得再找个人扶你了。哎呦，我有点整不动你了。哎呦，慢点。我爱你。不住了，别摔了。